像是女空服员可能很常会遇到像是性骚扰啊，或者是 有一些歧视或是不平等的待遇，那不知道像是男空服员他自己在上面会不会在飞机上的服务的过程啊，会不会有类似的事情，或是你自己遇到，或是你有没有其他人有遇到相关的事情？因为其实老实说在这个产业里面男生和女生的比重有一定的悬殊，那落差应该蛮大的，落差其实蛮大，尤其是在台湾的公司，因为就像是另外一家公司也是近期才有男性的空服员加入，对，所以其实一开始男性空服员在台湾并不是那么的普遍，大部分还是希望以女性为主，对。那说到性骚扰这件事情来说的话，大部分都会直接想到就是可能是对于漂亮的空姐们或是一些比较年轻的，但其实在这个产业一开始男性是有一个优势，就是你是少数，所以你容易被别人发现，容易与众不同，但相对来说你的一举一动也容易被别人记住，对，这就是一个双面刃，有好有坏，那有些时候我觉得这其实就跟我们当兵的时候有点像，当你在一个同性质的地方待太久，当今天出现一个异性的时候，你就會觉得说哎，那么很亢奋的感觉就会出来，就像新鲜感。我永远记得我那时候在受，就是在密上集训的时候嘛，有很长段时间都没有听到了女性的声音。然后那时候第一次听到的时候是那个开水机，什么请用温开水的时候，就说哎，终于听到女生的声音，那种感觉，你就觉得那种感觉是很不一样的。对，所以其实，在人多都是女性的工作职场上面，男生多少是有一点优势。那无论说像是体力或是在一些精神方面，因为其实说实在这个工作是比较偏向于体力活，那除了一些基本的逃生知识或是应对进退之外，其实他占的体力占的非常的大，所以才会有很多人会说为什么这工作大概想做多久啊，年轻的之后有没有之后有没有什么其他打算，对，因为其实他对于身体的能量消耗是有一点，对，是有一段的强度在，那我自己在想回想看自己有没有在这些年来有没有遇过类似相关性的事情，对，我就想一想，其实有些时候会不会其实是我自己神经比较大条，就即使我遇到了我也觉得哎、欸，这样子是正常的吗，然后我自己就会 confuse 一下下，譬如说我们有一个我们的工作比较分向为，譬如说你可能是服务外场服务客人，或者是你主要是要负责餐点的准备，或者餐点的数量清点这样子。那有一次在我刚上线没多久的时候，我有一次飞曼谷，然后那时候我非常之前，所以对于我的厨房的工作还不是那么熟悉，所以非常非常的紧张，会觉得说如果今天少一个餐怎么办，如果今天客人全满然后东西又辣掉该怎么办，所以其实那时候是很紧张的，对，然后那一天就是飞机很顺利的到达了曼谷，那通常就会从当地去再上新的餐上来，然后就开始去做清点的动作，然后去数数量啊，然后去确认每个餐盘是不是都是正确的，那通常我们在这个工作流程我们需要从经济舱将你的参数在网上呈报给商务舱的姐姐们，然后从商务舱姐姐们确认数据完之后，然后回报给经理确认他们的比如说今天预客的客人预定的数量，就确认完之后确认说啊今天可能假设说餐是130个，是，然后客人预定是125个，哦，那餐大于客人这就 OK，那我们这个行为叫做报餐，就是向上禀报餐点数量，就是在我们简称报餐，就是一个术语，对，很简短的术语，对，那一天就是飞机落地之后，然后客人下去了，然后打扫人上来开始做清洁，那当地的餐勤人员就是上来开始要跟你做餐点确认，我就真的是太紧张，那时候可能刚没打过几次吧，就真的很紧张，然后我就开始冬天开始认真在那边数数量，然后开始那边做笔记说哦可能今天的餐盘有多少，那然后主餐有多少个，开始那边写东西的时候，我就发现那天那个泰国籍的点餐人员一个男生，他就默默的就是靠近了我，就搂着我的腰就说 everything ok， 然后我是想说就是我愣了一下下，但我就说哦应该对没错，那就我在网上报就可以，对对对，那但是后来想一想觉得哎、欸、他的报餐怎么是把我抱住，然后我就觉得哎、欸、好奇怪哦，这不是报餐的程序吧，可是后来我就把这件事情我就觉得哎、欸、因为这也许有敏感的人他们就觉得说你干嘛碰我，就你不要碰我这样子，但我当时就觉得啊
什么意思？然后后来当下也很紧张，当下我觉得很紧张，对。然后我就把这件事情跟其他同事分享说：“哎、欸，我刚刚在报餐的时候，刚刚餐勤人员大哥就搂着我的腰就抱住我、欸，然后他们就所有人就大笑、嗯，他们觉得啊，第一次听到报餐的报居然是环抱的抱，但是当下听听其实觉得还蛮好笑，但事后想一想觉得，哎、欸，那这样子是不是也算是某一方面的、嗯、算是职场的性骚扰的信件？就其实，在不必要的环节上有一些肢体上的碰触，其实有些时候在后期工作之后，偶尔也还是会遇到，譬如说客人会很随意的就摸你，或者是今天的主管就是对你可能关切的过多，那有些动作其实会让有一些组员们不是那么的舒服、嗯、那其实我觉得其实不论男生女生都会有可能会遇到这样的状况，尤其是对人那么频繁接触的状况，对对对，有的时候其实因为我真的是属于神经比较大条一点的人、嗯、所以可能即使我先遇到这样的事情我甚至也没有感觉，是，其实有时候可能当下你也不知道这个，对，当下我也没觉得，当下只是愣住了说哎、欸，他这样抱我是什么意思，然后算了，反正我也没有少一块了，就算了吧大概这种感觉。